心源石影，生而自由。这首歌曲调优美，歌词意境深远，我在中学时常常听。当我被沉重的课业压得透不过气来时，就忍不住哼唱它，让心灵自由地在广阔的天地间翱翔。这首歌是电影《狮子与我》的主题曲。电影讲述一个真实的故事，女主角 Joy 长期在非洲肯亚保护野生动物。有一次，一个母狮子为了保护她的三个孩子，攻击了禁猎监督官，工作人员不得不把她射死，留下三个年幼的小狮子。 Joy 收养了其中一个，取名 Elsa， 他们一起生活，结下了深厚的友情。两年后， Elsa 长成了威武健壮的大狮子， Joy 决定让她重返大自然。这首歌就是给她回归自然的祝福。这首歌岂不也是对人类的叮咛和祝福吗？狮子回归大自然才能获得自由，万物之灵的人只有谦卑地回归造物主的美意和带领，生命才是值得的，心灵才能享受真正的自由。放眼世界，到处是天灾人祸，我们可能顷刻间就离开人世，但只要我们抬头仰望创造的主，心中有永恒的盼望，就不至终日忧心忡忡，心灵仍然能够自由地飞翔，去欣赏大自然的奇妙，去体会生命被造的意义与价值。约翰福音8:32说，真理必叫你们得以自由。